好，国际消息来看到又传出有难民小孩淹死沉尸沙滩的悲剧了。这搜救人员昨天在利比亚首都附近的一座沙滩发现了6具尸体，其中包含了一个幼童，应该是跟随着家人想要搭船偷渡到欧洲，不小心遇到了船难。幼童被发现的时候，他的遗体被半埋进沙滩当中，身体肿胀，显然已经死亡了一段时间。令人心酸的是，他嘴里还含着奶嘴。工作人员另外在沙滩上还发现了5具尸体，几乎可以断定都是命丧大海的移民。那么先前才传出来叙利亚3岁难民男童亚兰沉尸土耳其海滩，这回又汉室传出难民悲歌不断的上演。